大美女。怎么自己在这干活呢？是啊，讨生活嘛，哪有钱赚我就干什么。哎，他干嘛去了？停车。嗨，他那破车，门不锁都没人偷。坐，随便找个地儿坐。哎，坐，挑干净点。没给你带酒啊，下次补上。呵，跟我客套。长话短说啊，上次你给我看那照片，就是严培旭跟邝伟平见面的那个地方，我再给你确认一下。是西平港吗？你要想知道是哪一家，我现在就给你问。别了，让你的兄弟们不要再找了，集中精力帮我盯着西平港。那老头还是邝北平？如果他们出现，你也告诉我，关键是宗飞一定会在那儿。好在那小子现在开不了口，警察也拿他没辙。但是再这么追查下去，难保不会出问题。你赶紧想办法。我能有什么办法？你不是什么法律行的大佬吗？你托关系找人呢。你的事儿我兜着了，我的事儿你不管了。我都给过你钱了，我给了你那么多钱。你想清楚，警察要再这么继续跑，等我出了事儿，我就只能拿你那点事儿去论功行赏了。喂，爸，哎，怎么了？哦，没事儿，有家公司那边的物流出点问题，能解决。那我去上班了。好，慢点啊。哎，哦，我这车这么停着没事吧？就你这破车，碰上谁车谁倒霉。你要是不放心，你就上车里等我，反正这戏我自己也能演。你材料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有保全申请就可以了。那盖章呢？个人债务纠纷不用盖章。全世界就你最机灵。还有你。喂，毛毛，你不会又忘带听课证了吧？我现在在公安局，他们叫我来做个询问，有什么是我需要注意的呀？公安局？哪个公安局啊？这上面写着向阳刑侦支队。向阳支队？你惹什么事儿了？没有啊，说是昨天咱们走了之后，韩律师那儿可能出了什么事儿。哎，少廷，忙着呢吗？啊，我在外面呢，什么事？你还不知道吧？韩律师昨天晚上被向阳支队拘留了。出什么事了？毒品？你说在他的咖啡厅里卖毒品？把人给打了，因为什么事呢？不用注意什么，实话实说就行。有什么情况你再给我打电话吧。那是正当防卫吗？不好说，反正人到现在还没出来。我能做点什么？也没什么，我就是告诉你一声，毕竟是所里的事儿。好的，多谢。那你忙吧。张正。喂。你脸上的伤怎么样了？嗨，咱兄弟之间没有隔夜的仇。啊，挂了。张正说韩律师被他们给拘了。那应该是一个事儿吧？昨天晚上我堂姐毛毛我们在那喝酒，我和堂姐先走的，然后毛毛紧接着就走了，应该是之后的事情。张正的意思呢，可能是正当防卫。韩律师不会平白无故的去打人的。那主任现在让你做什么？还是你自己准备做什么？以韩律师那个家境呢，就算要做什么也轮不上我呀。再说了，不管发生什么事儿，打人的是他，关我屁事的。你那边呢？他明确告诉我是询问，不是讯问，应该没什么问题吧？那咱们继续。
你是被乔律打残了，还是单纯的闲者时间？我在考虑我到底要不要退选。看来不是闲者时间。我先表个态啊，作为合伙人，我不同意。你就这么坚定地支持我？只有你当上了律协会长，这德智所才能我说了算。哎，你倒是敞着啊！不过说真的，就算我去参选，希望也不大。为什么？你怕邝北平了？还是因为咱们所接连被投诉？总不会是因为你和乔律真的撕破脸了吧？邝北平，那是历史遗留问题。乔少廷，是我的现世报。哎，这他妈还有一个飞来横祸。韩律师，对我来说，到底参没参选，真的是个小事。如何保住德智所，这才是让我最头疼的。我是德智所的律师，我姓肖。我的当事人呢和贵司股东之一的严培旭先生之间呀存在一笔个人债务纠纷，我的当事人已经向法院提起诉讼。为了确保诉讼标的的最终给付呢，我的当事人申请了诉讼保全，需要查封严先生名下的房产。在查封的过程中，我们发现这套房产上设置了他项权利。严先生用这套房产做抵押申请了商业贷款，现在不知道会不会涉及一些轮候问题。法院要求我们对每一个环节都进行核实。我们也去了京港银行确认了这笔贷款的存在，它的用途呢是作为贵司的一笔经营债务。其实就算查封账户也没用，那笔钱严老先生第2天就转走了。贷款是真实存在的。是的，严培旭以股东身份申请经营贷，到账之后就立刻以现金的方式提走了。他是怎么做到的？肯定是财务上耍了什么手段呗。不过我问他有没有收到对方开出的发票时，那个财务有点闪烁其词。现在很多的经济往来当中都是先票后款。那他要是还款前就收到发票了，有什么不能和我说的吗？那看来就是没有收到，或者说压根就没还款。想要彻底弄清楚这部分，咱们只能到债主那儿接着演。你在这儿我还能忽悠忽悠，到债主那头纯靠演戏估计是。那你说怎么办？除非冒充银行的新南监管。这不还是演吗？不懂，这叫 cosplay。哎喂。喂，老乔，向阳刑侦支队要我去配合他们的询问，说是昨天晚上韩律师的咖啡厅出事儿了。你有没有什么要叮嘱我的？你已经到了？我在路上呢。那你到了等等我，我马上来。好。啊？当初被你哥那边叫去询问了，我得去趟向阳支队。哎，同去吧，我也得配合调查。主任，我陪樊总的儿子接受过公安的询问调查了，没他什么事儿，您放心。不过，好像是韩律师出了点什么事儿。情况我大概知道，你这几天让樊总他们有任何情况都要第一时间通知你。丁姐那小子，除了让他最近别惹事儿以外，昨天晚上的情况别让他向外透露。明白。我就进去把情况都说了一遍。
来了。你怎么样？没事吧？我还没进去呢，能有什么事儿啊？你能不能换一个不那么套路的开场白啊？康姐，笔录做完了？按你说的那样，实话实说呗，反正也没我什么事儿。不对，这事儿多少跟我有点关系。总之你们得帮帮韩律师。昨天晚上情况呢，肖律师在路上大概跟我讲述了一下。我们想知道的是，在这个时间段里到底都出了什么事儿。昨天晚上一起喝酒那2个人，一个姓樊，叫什么我不知道，反正另外一个人一直叫他樊哥，他好像是个什么2代吧，反正不太会聊天，还有点招人烦。另外一个人叫阿乌，应该是个外号。你们都聊什么了？差不多11点多的时候吧，我觉得有点晚了，喝的也有点多，就准备先撤。没想到，干嘛去啊？你怎么还没走？想给你尝点好东西啊。什么好东西啊？可上劲儿了。毒品啊？应该是摇头丸。你刚办完那案子，王明是不是就卖的那把？昨天你怎么没报警啊？我好歹跟人喝了半天酒，哪好意思就报警？再说我也不确定那是什么。没吃着，很遗憾是不是？不过韩律师看见了。没事，我录啊，我不用，我你试试嘛。哎，我有东西真的没事，真的没事。放开我，放开我！真的，你试一下，试一下。哎，韩律师。大概是听明白怎么回事了，但是咱们还是不知道韩律师到底动手打的是谁啊？是那姓樊的，还是那什么阿乌啊？和你室友一起喝酒的那2个人，有一个叫樊以沫，是我们所一个重要客户老总的儿子。主任让我陪他接受了询问，一来二去，这里头的事儿大概弄明白了。被韩律师打的那个阿乌，真名叫什么？李良，跟姓樊的富2代什么关系？夜店认识的，不是很熟，就是喝过2次酒。是买过几包摇头丸吧？喝酒，就是喝酒。他们昨天晚上都是临时约的，而且都不是一起走的。他不知道那个部分，你知道吗？连听带猜，知道个大概吧。昨天晚上11点半，樊以沫就离开了。李良离开的时候大概将近12点，然后你们韩律师就追出来，在咖啡厅以西100米的地方截住了李良，问他是否在店里试图兜售毒品。估计李良否认了，韩律师要报警。李良上前攻击他，拉扯之间绊了一个跟头，后脑勺磕在了门口的台阶上，当场就昏迷了。韩律师打了120，又报了警。李良被送去了医院，韩律师就留在了向阳支队。伤得重吗？枕骨碎裂，做了一个开颅手术，命是保住，但一直昏迷，估计也就醒不了了吧。韩律师是遇到一个毒贩袭击他才还的手，他摔倒不管是韩律师推的还是自己撞的，总归都是正当防卫。人家不一定是毒贩哦。毛毛看到他带了一包类似摇头丸的东西，公安在他身上什么都没搜到，你那个室友是在哪儿看见的？门口。那个地方好像没有监控吧？那他们动手的地方，真不凑巧，也没有监控。但这些都不是我找你来要说的重点。这里边有邝北平什么事儿啊？邝北平似乎格外的关注这件事儿。
今天他回所里的时候，在邝美萍的车上看见坐着一个人，左手手背上有大面积的烫伤疤痕。袁培旭，薛东不是搞差了吧？让他俩坐不住的，恐怕是咱们在调查资金流向的事儿吧？机港有很多毒贩吗？我明白你的意思。也可能是我对毒品和毒品的关联词太过敏感了。这样，你跟唐初做完询问之后，如果没有什么特别的情况，咱们还是要继续把资金流向的事情查清楚。至于韩律师那边是不是正当防卫，就算没有视频，公安这边也会想办法查明事实，咱们也帮不上什么忙。完了，现在网上到处都传开了。知名律所合伙人无故将人打至昏迷，疑似毒瘾发作。知情人爆料，韩彬律师为何有恃无恐？原来背后是法学世家撑腰。小伙嫌女友深夜买醉，竟被酒吧老板施暴。这届网友不干了，甭管你韩律师背后是谁，都大不过法律。25岁男青年秒变植物人，知名律师秒变暴徒，细数律师韩某的七宗罪，坑你钱要你命，这都什么东西啊？是那个人的朋友。现在这网络环境啊，你们那还没接受询问呢，这造谣的就先来了。虽然队形不大整齐，但是开炮的方向是高度一致，这有点奇怪吧？那要是等公安的调查结果出来了，发一个官方的案情通告，是不是就可以打这些造谣者的脸了？你想的太简单了吧？案情通告里要是韩律师真有问题，那就骂对了；要是最后韩律师被判定是正当防卫，那就是法律世家真是不一般啊，真能只手遮天。啊，他们怎么连公安的调查结果都不相信啊？现在点开任何一条链接，下边都排队在骂。可你们谁见过新闻事件反转后下边排队道歉的？这有点奇怪，但是没道理呀。韩律师对邝北平也构不成什么威胁，没必要这个时候来黑他呀。这明明是件连你带咱们所可以一并往里卷的事儿，竟然没提你。看来是这些媒体精神领悟的不够透彻。你看没看现在网上有？看过了。这才半天时间，显然是有人在带节奏、助推舆论，而且是冲咱们所来的。也不能这么说。我看了半天啊，我发现没有几篇提到咱们所的名字，关键是没有一篇提到乔少廷的名字。以他的光辉形象，稍加渲染，咱们所就是贼窝。为什么没提？你看，你也觉得奇怪吧？你说手拿个燃烧瓶，前面就是油库，他不点，他会要往身后的这个水泥地上扔。是有人在试图保护咱们所和乔律。我也不知道这件事情的幕后推手为什么这么针对韩律师，但是有一点可以肯定，他一定不想引起少廷的注意。你别担心，我也得做笔录，我和堂姐一起进去。哎，来了。哦，这位是堂姐唐初，昨天晚上我们俩是一块儿的。你好，你好，唐女士，这麻烦你跑一趟啊，不要有顾虑，我们就想多了解下情况啊。韩律师怎么样了？案件正在调查，我什么都不能说，这个你懂。而且这个案子承办警员也不是我。那劳您大驾，为了别人的案子出来接我们，真是太荣幸了。那你是想多了，我是来接他们的。哟，乔律师，法官啊！哎呀，你可以啊！辛苦辛苦！哎呀，真是非常感谢你这么支持我们的案子啊！不管怎么说，你的大力配合，我记在心里边了。不用记，正好我有事儿，你得帮我。喝了一会儿，大概在8点多，我看到肖真和王某。
等堂姐了吗？事情处理完了，各干各的呀。怎么的？难道还要在向阳支队门口吻别啊？那是活该人家跟你离婚，一点都不照顾别人感受。那韩律师的事儿，咱们也不管了。干嘛加个也字啊？公安能做的事儿也轮不着咱们管啊。我听说现在事情最关键的在于，这个李良到底是不是从事贩毒的犯罪分子？如果是，这韩律师呢，往不好了说，那是正当防卫；往好了说，甚至是见义勇为。你这一直在外边等我们，都是听谁说的了？咱俩不是说好共进退了吗？你和那个卢法官，是不是有什么龌龊瞒着我？事儿是有瞒着你的事儿，但不龌龊。这李良有前科吗？人家已经刑满释放，重新做人了。你不能说靠着翻旧账就认定人家还在贩毒吧？他身上有搜出毒品吗？没有。那他有给樊以沫提供什么毒品吗？这个不好说，就算提供了，樊以沫也不会承认的呀。现在很难再找到证据。那他身上毛毛看见的那包摇头丸去哪了？总不会是韩律师抢来吃了吧？你记不记得毛毛说，李良从卫生间出来之后，看到他们在吧台说话，然后马上又退回到卫生间了。我怀疑啊，他是察觉到情况不妙，所以呢，把那一包东西又扔进了马桶。那可以对他进行毒检呀，抽血，还有头发。不是说头发可以检测出半年甚至更长时间他是否吸过毒吗？你能想到的公安都能想到。这个樊以沫，你看能不能让薛东来牵个线？咱们可以跟他谈。他不敢吧？那是京副所重要客户老总的儿子，不管你去还是我去，邝雨萍知道了怎么办？薛东死定了。哦，那这个代价也不是不能接受。除非能够做通薛东的工作，但见面不由我俩去。你不去，我不去，你让谁去啊？樊以沫现在被禁足了，如果我把这姑娘带进去，很有可能被樊总发现。你确定这个女孩是谁？不会传到主任的耳朵里吗？不确定。但如果就是邝北平操纵了明月阁这案子的投诉，极有可能他已经知道李彩霞是谁了。李彩霞是谁？就是毛毛。好吧，我不管毛毛是谁，我就知道这件事情弄砸了，很有可能会搞死我。肖律师是你找来的吧？肖律师本人呢，没否认，张正已经承认了，现在就剩下你还在武装可爱了。张正拿我当枪使，去打击邝北平，那是因为他不想把自己跟德智所都牵扯进来。他既有利益目标，也算是存在生存困境。但你不一样啊，你完全可以不管的呀。我为了利益啊。万一你们赢了呢？金副所能握你手里啊？大客户能认你吗？邝北平的社会资源你能接手吗？还是说另外2个合伙人你能搞定？你就踏踏实实在那儿当头马，不挺好的吗？为什么？什么为什么？为什么要帮我？我就是看不惯邝北平的做派，我想出头，有他压着我就输不了头。除了这个，除了这个没有了。别把我想的那么高尚，我就是个利己主义者，行吗？烦死了！你大概是特别的感激我当时找到了涮肉调料，是吧？啊，你说的是当年宿舍那回事吧？那感谢你找到调料的不应该是我呀，我吃什么都可以呀。你别说，
你当时找回来的调料还真的挺全的。你呀，就是徒有其表。想当个坏人不容易。我知道这事儿有多大的风险，相信我，你冒的险是值得的。你是更认可我这个兄弟是吗？那我告诉你，张正也挺不容易的。他想要竞选律协的会长有什么错吗？就像我想要当京复的主任一样。可是到了您这儿就不一样了，我算是落着好了，您把人家暴啐了一顿。你别忘了，6年前帮你扳倒邝北平的是他，现在帮你找到帮你的人还是他。走了，毛毛，别让那个流氓欺负了啊！小心吧，走吧。我没摸他手，从头到尾，我连一句暧昧的话我可都没说过。我也相信你什么都没做，但是现在人家一口咬定你们昨晚喝酒的时候有肢体骚扰，你应该去澄清一下。如果你觉得不方便，我就跟韩总商量。哎别，这事儿可别让我爹地知道，因为李良的事儿，已经骂了我半天了。哎不是，这女孩到底想干啥？要钱啊？不像是。以我的经验，经历了昨天晚的事情，经历了今天的公安问询，他整个人是一个受惊吓的状态。好歹你是当事人之一，你应该去跟他聊聊，舒缓一下他的情绪，基本上就能解决问题。真的？既然你确定自己什么都没做，既然他不是真的要讹钱，这事儿纯粹就是情绪的问题。解决了情绪，就解决了问题。放下你的身高，放下你的姿态，低下头。安抚情绪，记住了。安抚情绪。让毛毛和樊以沫聊，到底想了解什么呢？咱不妨把昨天晚上的情况分为3个阶段。李良在进咖啡厅之前，他们3个人一起在咖啡厅喝酒，以及直到毛毛离开之后。毛毛呢，给我们讲述的第2个阶段，第3个阶段恐怕只有韩律师才知道。我们现有可能了解到的，就只有第1个阶段。也就是说，我们现在有可能知道第1个阶段发生了什么，但是想要证实李良贩毒行径的线索，这个恐怕几率还是低了点。希望渺茫啊！我是不是可以理解为，其实你不想管这个事情，去找薛律师，其实是照顾我的感受呢？咱们俩是一条船上的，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看看怎么样？你的演技我是不指望，但是 cosplay 应该 hold 得住。我要让你看看什么叫金港马龙白兰度。Action。你好，金港银行信贷监管，麻烦问一下，你们的财务在吗？据他们那财务所说啊，应该是邝伟平叫着他的司机带着现金去平账的。当然了，这事儿啊也无证可查，只能是一个合理推测。但是我更奇怪的是啊，他们怎么那么快会知道我们也在跟进那笔资金的流向啊？他既然这么着急的要把这个窟窿补上，有哪说明问题啊？严培旭把那笔钱提出来，肯定是有什么见不得光的用处。哎，毛毛跟樊以沫聊什么呢？你听了那么长时间，你要不要听？我没你那左右互搏的功夫。听下这段。他说他在北京后吃饭呢，我就去那儿找的他。
到的时候他都吃完出来了，他就说等他拿包烟就走，然后我俩就开车走了。那个饭店啊，死贵的，而且还难吃。行，我明白。这李良不是说了吗？拿包烟。你说这李良会不会把车留在那个饭店的停车场啊？应该不会。如果是这样的话，公安肯定会知道啊。而且李良手上呢，肯定是有车钥匙的呀。万一那辆车没有登记在李良名下呢？再说只有车钥匙，你让公安怎么查？公安也询问了樊以沫。刚才你也听了，樊以沫很可能不知道他之前是开了车的。如果说啊，李良呢是个小毒贩，那么他肯定会有老大。极有可能现在他们已经找到那台车，并且开走了。那你待会儿要不要受累陪我去证实一下？那麻烦你受累陪我把这吃完。好嘞。太饿了。快点，快点啊！怎么？我记得你抽烟身上带着呢吗？抽完了。主任，您真是太累了。不光是今天，这么些年也没见您像这周这么忙。当舆论都指向一边的时候，公众对案情的预设立场就会明显倾斜。公安不会受这种影响，但舆情是不能忽视的。剩下的只能是盼着调查重心在韩冰身上的情况下，对另一边能有缓解效果。这我不太懂，但主任的办法一定是高的。高不高不一定，得罪人是一定的。主任，我就是一开车的，有句不当讲的，您对那严老爷子真是仁至义尽。当然我知道，您是全京港最罩得住那个，我就是有点担心。对，你小子别看读书少。也许人越单纯，直觉可能就越准吧。那个被抓进的韩冰，确实算半个法律世家子弟。我听说了，他们家那老头可比您差远了。韩冰曾经跟我说过，我遇到问题了，而这个问题可能无法解决。囚徒。哎，薛东当初答应你什么好处啊？好像是什么隐秘合伙人之类的吧，我也没仔细听。这待遇都没落实，你在我这就倒戈了。这薛东是真瞎啊！反正呢，他瞎不瞎我是不知道，我就是觉得挺有趣的。要不然你说我这个小律师怎么能加入你们各位大佬的神仙局呢？现在除了也把你纳入为眼中钉的邝北平，这个局里头其他的大佬基本都是泥菩萨。但不管怎么说，我觉得你啊，挺意志的，你有异乎常人的胆识和自主性。这算是夸我吗？没什么，就是让我想起了几年前我在法院中心遇到的一个实习的小姑娘。
也不知道现在怎么样。人家过得怎么样，不需要你操心。好了，鞋换好了，咱们接着找吧。哎，啊，现在是高峰期。那你在这歇会儿，我先去想想办法。我这辈子有过不少后悔事儿，因为贪心，因为自负，或者干脆就是缺德。老严对我有恩，该报要报。更重要的是，就在现在，在我发现自己回不了头的时候，我竟然不觉得后悔。您关照过的人太多了，这天底下本就是强者说了算，绝没有您拔不掉的刺儿。您要是还不想回去，要不我开车，您看看找个茶楼或者什么地方。不必，去买一盒好点的烟吧。哎，小孟，记住，你什么都不知道。哇，你找到了，厉害啊！哎，这牌照有问题啊！这防拆螺丝一拆就下来了，而且这上面还没有港字标。这牌照莫不是假的吧？乔律师，乔律师，轿车你在不在行？是不是这台车还不确定呢？就是这台车，我刚才已经去问过保安小哥了，他查了监控和入场时间，这辆车从昨天晚上停到了现在。你直接说不好吗？我在这折腾半天。某些人说什么餐馆傻贵之类的废话，还有脸说我了？就算咱们能确定是这台车，那咱们应该先打电话报警吧。且不说咱们打不开这车，就算能打开，咱们也不能干扰公安取证啊！你别瞎碰。好，那我去给肖闯打电话。我把地址发你了啊，你赶紧过来。好嘞。哦，我以为你不在行呢。不是我，我没动。我去追他，你看着车。不是你追他干嘛？车就是他解锁的，他肯定和李良他们是一伙的。拿着。哎呦，我真的是。
道路，是你走也许我走。你哪来那么多废话？而且我一女的，你大老爷们儿，我跟着你，你怕什么？想清楚了，刀就架在脖子上了。你不搞清楚谁在威胁谁，我再往前1厘米，你就是3到10年大狱；2厘米你就是10年起刑。要是再扎深点儿，搞不好的话呢，我会在那头等你。你什么人啊你？啊？别慌啊！不像警察，那他们也不像大哥呀。干什么呢？别跟着我！让开！别追了！你怎么样啊？啊？我刚才有点感觉到害怕了。刀架脖子上，搁谁都害怕。我很少感觉到害怕的。我现在比你还害怕呢。我看看，没事吧？没事就好。我第一次感觉到刀这么凉。知道害怕是好事儿。以后再遇到这样的情况，别瞎逞能。行，一会儿你让他们都做好东西，然后带回局里啊。好，知道了。我妹呢？他说他有事儿，录完笔录他就走了。那你怎么还在这儿？车里头有没有发现能够证明李良的？非礼勿言。乔律师，别总让我提醒你。就刚才在巷子里头，那个持刀威胁你妹妹的那个人，大概就30多岁，然后穿了一个花衬，就是这样。我妹比你靠谱。总之呢，还是得谢谢你。这辆车是很关键的物证，我们一直在找它。没事。你等等。他这个人我知道，这事儿怪不得你。只是我想告诉你，他有无痛症，一种遗传的感觉自律神经障碍。因为他感觉不到疼，也就不知道什么是害怕。所以拜托，以后类似这样的情况，千万别让他一个人来冒险。我明白了，不会再有下一次。哎，这事你别告诉他，要不又该说我干涉他了。小吕，虽然他不怎么叫我哥，但是我就这一个妹。